师傅，我实在是累得起不来了，要不你把我当靶子，给我一梭子，让我踏实的睡得了。行，你就是死，你得把红旗给我拿回来再死。你怎么就跟我死磕上了？我上辈子欠你的。你上辈子不欠我的，你这辈子欠我的。谁让你把我的奖杯打碎了？就这，就够你小子还一辈子的。不管你愿不愿意，这辈子我跟你死磕到底。嘿，不就是侦察兵大赛2等奖吗？有什么呀？回头我还你个1等奖的奖杯。什么？就你给我拿个国际大忽悠1等奖还是差不多。今天不打及格，不准睡觉。要不明天你接着给我捡垃圾去。捡垃圾就捡垃圾。你这坨烂海带！跟刘小山的魔鬼训练比起来，我更喜欢捡垃圾。捡着捡着，我觉得自己就是这片沙滩上的垃圾。可问题是，谁会把我捡起来呢？鲁岩说我是破罐子破摔，我说破罐子真能破摔就好了，自尊心当真摔成8瓣，一片一片躺在地上，那才彻底踏实。老天爷呀，你咋天天让我捡垃圾呀？我不是那命，我这儿长着南斗6星呢。最近没变色儿，还得等待。怎么样？这回让你练狠了吧？看看，连捡垃圾都费劲了。这个小王八蛋就跟坨烂海带似的。我说什么来着？你拿块破抹布绣花，不能怪你手艺不好，只是怪这材料太差了。老邓，我的兵不用你管，就算是块烂抹布，我也要把它绣上花。好好，我不管，看你能练成什么样。我再说，行啊，能接你们向排长这么多招也不容易。考核通过。好，下一个，张忠。考核队员发朗，到。我再重复一下规则：考核不限定格斗技术，但是队员所使用的招数必须符合训练要求。考核员将根据队员在实战中的表现，判断其成绩是否合格。听明白了吗？明白了。准备，开始。连动作速度跟力量是有了，但是准确度不够。废话。谁让你往这儿踢的啊？这是近身搏击吗？你这都是野招。告诉你，要再这么瞎打，我就判你不合格。打倒你就是好招。你给我记住了，在战场上面对的是敌人，而不是山里的那些野兽。报告龙队，新兵张冲，战术使用不得当，动作与训练要求差距较大，考核不合格。
我以为我要卷铺盖走人。幸好龙队啊，给我个及格。俺早就说了，这老天爷啊，饿不死瞎家巧，咱这叫大难不死，必有后福。弟兄们，过2天咱们喝顿酒，好好庆祝庆祝。咱请客。哎呦喂，我还差点忘了，今天有人要升官了呀！去，哎，这酒啊必须好好请。甘班长，甘班长，来呀！干什么？我现在没工夫陪你玩。一般那帮小子，有一个算一个，没一个打得过我。凭啥今天他们合格，我就不合格？我跟你说过了，今天的考核是技术和战术的运用。虽然他们现在打不过你，可是他们的技术和战术的运用是符合章法的，而你呢，只有一股子猛劲儿。我还告诉你，用不了多久你就会是他们的手下败将。停！你少跟我一套一套的，有种！你跟我在这儿再打一场，我今天把你撂倒。就在这儿，就这儿，有人过来。跟我打，再回山里好好练2年。班长大哥，哎，傅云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人说你被人打伤了，现在怎么样了？没事儿。说没事儿呢，谁把你打成这样的？你告诉我，叫什么？是谁？我替你去收拾他。这点小伤真的不算什么。都包成这样了，还不算什么？我给你拿了药，是我之前从草原上带过来的。我这皮糙肉厚的，这个自己留着用。拿着，草原上的药好，恢复得快。那，谢谢了。你还没告诉我呢，谁把你打成这样的？行，你要是不想让我去找他，我去找领导，让领导好好处分他。哎，吴越，那是我带的兵，犯了错是我没带好，是我的责任。其实这个兵虽然现在是个鸟兵，刺儿头不好管理，别说跟你这脾气还真有点像。不过他身上倒有那么一股子野劲儿和不服输的精神。如果能够好好调教一下，以后一定能是一名优秀的军人。巴朗大哥，你真善良。我就偷懒了，怎么着？我就当一天和尚撞一天钟，怎么了？我就在这儿混吃等死，用得着你管吗？你是谁呀？你老几呀？哎，还敢顶嘴？我叫你顶嘴，叫你顶嘴，叫你顶嘴！怎么着？你还想回大部队呀？我呸！你就别做梦了！我告诉你，咱俩都一样。在这个地方，练得再好，它也是海边的垃圾。运气好了，有人把你们捡起来扔垃圾筐里；运气不好，就被海风吹走了。爱吹哪儿吹哪儿，根本没人搭理你，知道吗？啊！太阳啊，你就温暖温暖我吧。小鱼哥，哎，明珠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是专门来看你的，今天早上下的火车。
辛苦辛苦啊！你怎么找到这儿来的？啊，按着你给家里寄钱的地址找到了你们部队，帮你寄钱的龙大队长说你在这儿，他人真好，专门派车把我送过来的。哎，你刚才干什么呢？啊，我们过2天有个联欢会，我刚才在那儿练小品来着。小鱼，你都晒黑了。你不懂，我这是最流行的肤色，好多大老板为了晒成我这样，故意拿紫外线照呢。身体也壮实多了。我现在浑身都是腱子肉。我记得我以前总是赖着你，让你背我，可是背不了几步你就支持不住了。那个时候你可没有现在结实啊。现在试试，来。好。走你。行啊。小瞧我告诉你，我现在每天背着你这么重的装备跑10公里呢。你要是不喊停啊，我就一直跑下去。那还不得把你累坏了？没事儿，没事儿。我现在有劲儿了吧？行了行了，小鱼哥，放我下来吧。好。小鱼哥，我这次来找你有2件事。你妈妈这次住院，身体恢复得特别好，现在已经出院回家了。真的？太好了！自打我当兵，我妈妈都是你照顾得特别好，谢谢你啊。这是我应该做的。还有一件事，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。我爹妈他们逼我赶紧结婚。现在结婚？现在可不行，我现在在这里出不去。你让你爸你妈别着急，等我出去了，咱俩就结婚，好吧？结婚的日子已经定好了，就在10月份。10月份？那我想想啊，你别着急，这样，我跟领导打个报告，让他们批我几天探亲假。不用打报告了，结婚不是和你。那跟谁啊？镇上一个亲戚给介绍的，他人挺好的。好事儿，好事儿。跟谁结婚都一样，只要你爸你妈高兴，只要你高兴，大不了，我永远都做你哥。来，哥再背你一圈。明珠，你进来。你看，那个，这就是我们的宿舍，我就住那个床。来，你坐一会儿。来，坐。你大老远来的，哪能让你饿着肚子走呢？我现在做饭特别好，我这就去给你做饭去。我记着你小时候爱吃土豆炖牛肉、西红柿炒鸡蛋。哦，对，我还再给你蒸条鱼，给你辣炒个螃蟹。不行，我记着你不能吃辣的。我少放一点好不好？你等我一会儿，我马上就回来。好事儿，好事儿。小鱼哥，我走了，对不起，让你白忙活了半天。我能猜想到这顿饭一定非常可口，就算我都吃到了吧。爸妈逼我结婚，是因为他们说你太能干了，又会说话，进了部队一定会飞黄腾达，
将来当了军官不会娶我的。无论我跟他们怎么解释，他们都不听。其实我心里明白得很，他们想要男方的彩礼钱。他们知道你妈妈有病，你家里不会给彩礼。我2个弟弟今年都考上了大学，家里等钱用，爸妈也是没有办法。小鱼哥，请你原谅我，但是请你放心，就算是我结婚了，我也会照顾你妈妈的。这面镜子是你妈妈让我带给你的，她说这是老一辈渔民的规矩，出海时照照镜子就会有好运气。小鱼哥，你是好人，你一定会幸福的。别家过年不吃顿饺子，不就快3秒了？哎，鸡呀！哎呦，菜不错呀啊！来，赶紧吃，凉了多可惜呀。刚才有个姑娘来找你，你看到了吗？看到了。来，先吃点。我还没洗手呢。小鱼，你吃，鸡翅膀飞得更高，吃，就知道吃。你看你那吃相。来，让你们吃。这还有饭后水果啊！我再去端2个菜，你们先吃着。怎么着，换你梦游了？哼，屋里又热又燥，我出来吹吹风。哎呀，我看不是屋里又热又燥，而是你的心又热又燥吧？是不是因为今天早上找你那个姑娘呀？切，瞎寻思什么呀？人心情不好啊，他最容易失眠。你要是真的睡不着，上次你送我的药，我还有。你需要的时候，记得去我抽屉里拿。我才不失眠呢。今天那姑娘找我来订婚期，我们说好了，哎，我退了伍，她就嫁给我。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要说我失眠啊，那是高兴的睡不着。治疗失眠最好的办法，就是拼命的训练，练累了，自然就睡得着。就像现在的我一样，睡觉就是为了踏踏实实的训练，训练就是为了踏踏实实的睡觉。我不失眠，用不着训练。用你的话说，你有多远给我滚多远，快点。唉，屋里又热又燥，我也出来透透风。5、7、35，6、7、42，7、7、49，7。蒋小鱼，你一定要坚强，没有过不去的坎儿。把明珠忘了，忘得越干净越好。蒋小鱼，你不是不失眠吗？谁失眠？我这是在减肥，现在伙食太好。哎，咱都是要结婚的人，怎么也得注意注意身材，要不然拍婚纱照照出来不好看。你也不照照镜子，就你这样子还减肥呢？回来集合，欢迎新战士。
哎，张冲，你怎么来了？哟，你们认识啊？啊，认识。太好了，以后就是一家人了。哎，这小子是怎么了？假装不认识。2个肩膀扛个球晃悠晃悠，在收营考核没过关，喝醉了酒还把巴朗给打了，把这儿来看场子了。张冲兄弟，嘿嘿，兄弟啊，太好了，咱们又聚到一起了。老话说的真是有理啊，天下大事，合久必分，分久必合呀。哎，兄弟，哎，到底怎么回事啊？我听说你把老爸给打了，这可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人家是老兵，你就算有仇，你也不能明着跟他打呀，你可以背后使绊子呀。哎，兄弟，你是傻了还是呆了？我滚犊子！你才又傻又呆呢！我傻，我呆，我大脑炎后遗症，行了吧？又是个不正常的鸟。兄弟，你是在这儿看海呢，还是吹海风呢？我不跟你说了吗？别让你烦我。兄弟，饿了吧？就是给你买的，一会儿准给你。在这个世界上，知你者，我也。咱们这个海训场呢，除了一个警卫连，还有2个高级教练，啊，一个叫邓九光，一个叫刘小山。这俩老教练啊，在这儿待了7、8年了，脑子都不正常。他俩为了较劲呢，拿我和鲁岩当枪使，鲁岩跟邓九光，我跟刘小山，这俩人呢，非要看谁带出来的兵好。你说这不有病吗？这2天呀，这俩人一定会千方百计的拉你入伙。兄弟，这个时候可千万别站错队啊！听哥哥一句，跟我站一边，好不好？跟你站一边，跟你站一边有啥好处？你想啊，你跟那个鲁岩在寿营就天天掐，也没掐出个胜负来。现在机会来了，寿营咱没机会，在海训场咱可以在这儿灭他。没兴趣，我哪边也不加入。这哥哥就得说你2句。我刚来这儿的时候，我也不想练，我也没兴趣。可是你到这儿来，你怎么着也得干点什么吧？你要是不练，那你就只能做饭，捡垃圾，刷厕所，这些脏活累活都是你的。你要想改变现状，你必须得拿出行动来，除非你根本就不想在这儿待，好不好，兄弟？你就，跟我一会儿，好吗？考虑考虑。哎，这就对了。一时记不过啊。啊？真是大牲口，这么大一只还不够，想吃几只啊？我爱这蓝色的海洋，祖国的海疆有丰富的宝藏。我爱晴朗辽阔的海空，给我快呀！英雄的战役在展翅飞翔。战士斗志昂扬，我守卫在海防线上，保卫着祖国，不伤荣光。啦啦啦啦啦啦，其实我和你们想象的一样。三子，
看来这个礼拜的流动红旗都得挂在我的头上。哎，江宇，起来！2月了都，怎么一点长进都没有呢？你说打从挣这个流动红旗开始，他就天天挂在老邓的床头，不蒸包子你给我争口气好不好？能不能让那个流动红旗在我床上挂1天？1天就行。看看你个样子。师傅啊，这都2月了，你怎么还不死心啊？我怎么跟你说好呢？这样吧，我跟你说，那个鲁岩的身体素质，那就是一辆16缸的小跑车，我呢，我就是一辆破自行车。你给我擦再多油，擦得再亮，我还是一辆破自行车，我怎么跟人家比啊？师傅，有句话，说不说在我，听不听在您。嘿嘿，说吧，破自行车，又有什么幺蛾子？我没什么幺蛾子，我是说我知道，你想赢了老邓，然后争口气，我也是特别想帮你，可是我这小身板吧，我有心杀贼，无力回天啊！你看这样好不好，师傅？你换个人。新来那小子，哎。这小子虽然脾气不好，但是他是一块好料。试试吧。那太好了，我就说服他给你当2徒弟，冲锋陷阵的事儿就让他去，我就做一些后勤保障的事儿就行了。要当2师弟，那也得是你。你看你，就天生是个当猪八戒的料。我这么瘦，哪能像猪八戒似的？哎呀！你说什么？不练？我不练。那你那天吃我的鸡，那都是我自己花钱买的，白费了。没白费啊！那天晚上你让我想清楚一个道理，要想改变现状，就得离开这鬼地方。我决定了，这兵我不当了，我收拾东西回东北了。这兵是你说不当就不当的了？不到2年退伍期限，你怎么走？那腿长我身上，我想咋走就咋走。你知道我和鲁岩为什么会沦落到这儿吗？就是因为我们私自逃跑。我这么聪明的脑袋都没跑了，你以为你能跑啊？再说了，海训场那俩老兵都不是善茬。你有完没完了？怎么跟个娘们似的，磨磨唧唧的？哎，兄弟啊，干啥呀？我不能眼睁睁的看着你走歪路啊！你躲开！谁说现在要走了？我要上厕所。上厕所你喊啥呀？师傅，那小子太混了，比头倔驴还倔。我好心好意的劝他，他不但不听，还跟我急，整个一硫磺脑袋，一点就着啊！师傅，我是没辙了，实在没办法，我辜负了您对我的期望，以后还是我这辆破自行车跟人家小跑车飙吧。莫急，待老夫降服他。啊，秃子，你这是去哪儿啊？躲开！你给我靠边儿！打倒我，你就可以走。用任何你喜欢的方式。务员，上一次来海训场训练的成绩有些起伏，所以这一次中队又特批了你些时间。我希望你能利用好这段时间，踏踏实实的练习。副队长，我问你件事儿。你说，你有没有见过有人能够在几10米之外用狙击步枪把火柴头打着的？
没有，那次我见到了，就是这海训场的老兵邓九光。原来他看上去那么不起眼，可我查了他的履历才知道，他年轻的时候曾经是蛙人侦察大队的枪神。就在8年前，他和刘小山一起参加了马尔斯国际侦察兵比武大赛，最后2个人以微微的劣势，双双获得了比赛2等奖的成绩。那次也是我军历史上距离国际侦察兵比武大赛桂冠最近的一次。副队长，我想做第2个邓九光。吴源，你要记住，永远都不要去做第2个谁，你就是你，要做就做第1个你自己。锤子狠，打不着人，没用。还有招吗？废话，起来！委员，你看，哼，这张冲才来几天呀，就坚持不住了。你可不能跟他一样啊！师傅，这么打，不会出人命吧？不会，山子有分寸。不是打架，不是比武，不是较量。从16岁起就能在深山老林里徒手抓狼的张冲，遇到了他有生以来最强劲的对手。后来我们听说，老兵刘小山刚刚参军的时候身体很弱，擒拿格斗考核不及格。还有一个关于他的神话，说他在格斗场上流下的汗水，曾经装满过一个室内游泳馆。其实交手没多久，张冲就已经明白，自己不可能战胜这个比他矮半头、瘦弱许多的老兵。但从来没有被驯服过的山里汉子，怎么可能轻易低头？不能再打了，再打他就算是块材料也被你打废了。杨小鱼，你给我记住了，不管你的对手是谁，只要他还站着，面对着你，你有多大力气，必须全都给我打出去。
起来！我要跟你练。起来！你不收我，我就不起。告诉你，这里是我们的大海。作为一名中国人民解放军海军战士，在我们自己国家的大海面前，不允许向任何人、任何事低头。起来！你是新兵，还是这么好的新兵？我是老兵，教你天经地义。真要想学，给我敬个礼就行。就这么认怂了？别废话，我已经认他当师傅了。那，哎，对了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带乌云过来，提高一下射击精度。哎，你干嘛去？我上厕所。不是，你等一会儿啊。那个，我先给你介绍一下，这位是女兵乌云，这是张冲，我们2班的班长。我们见过。哦，对，你们不是见过吗？你们见过？上次我们女兵中队参观兽营的时候见过。你好，我叫乌云，这是我们中队的副队长。你好，张冲。跟你打招呼。我上厕所了。哎，小雨啊，他也是来练枪的吗？对啊，他来这儿什么都练。那个其实呢，我们3个是那个队里选拔出来，重点培养的。那个我们就像乌云似的。那乌云，你是不是你们队里那枪法最好的？对啊。所以呢，那个队里才允许您带着他到这儿来练枪嘛，对吧？乌云，可是那个这个事儿啊，就是我们是队里选拔出来重点培养这个事儿，你不能跟张冲说啊。为什么？他这个人性格有缺陷，他特别的内敛和低调。你一表扬他吧，他就特别害羞，就老想上厕所。翟小鱼，你怎么又开始没完没了了啊？对了，我先把你们包拿回屋里去。谢谢。我说的不对吗？张冲他就是这样的人。那个乌云，你听我的，别跟他说这个事儿啊。但是我们真的是那个选拔出来重点培养的，我还没说完呢，这么没礼貌。1、2、1，要鼓流队，流血流汗不流泪，流血流汗不流泪，要皮要肉不掉队，要皮要肉不掉队。班长，等会儿我。蒋小雨，你给我跟上！这俩大牲口，真能跑，哎。吴岩，快跟上！蒋小鱼，必须跟上！来，军中之军，预备，唱！军中之军，战！军中之军，刚中之刚，我们是祖国的热血儿郎，战将马出长
马上趟，只等着乘风号角吹响。哎，我说师傅，你说这红旗挂咱这床上，他怎么就咋看咋合适呢？啊？老邓，你看看合不合适？老邓。哎呀，可见识到什么叫穷人乍富了啊！哎，我想起一个故事，怎么说来着？说有一只狐狸看见了满院的葡萄，想吃，可是太高啊，够不着啊。他就琢磨，这葡萄肯定是酸的，